为了国王的荣耀，朋友，你得满足好奇心不可。好了，出发了，爬进你的机器里。等一下，我会透过无线电跟你们联络。 快快，闪避飞行，闪避飞行！反舰抵御视频，启动回血评估协定，首要目标编译中，暂时掩护将再度恢复。警告，常驻防御系统失效，返回反制程序关闭。 我不在距离范围内，防御程序已终止，战轮基建关闭。 想要吗？ 愿您路途平顺。
犯的小家伙，你们的鲜血将会用来淬炼出魔世界的武器。跟咕噜魔的朋友有很多生意做。再会啦，咕噜魔的朋友。你好啊，再见喽。我需要靠近。他太远了，我需要先选定目标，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他太远了，我没有目标。距离范围内，我需要目标。可不会在地面上待太久，我需要靠近一点。我有很多很多商品，祝我们的朋友好运。有很多生意做，愿你路途平顺。
别妄想替换，别替换的传承，不听高，不知我的与你是。我需要目标，你的灭亡，疯狂的禁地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，我需要先选定目标。我们办到了，小伙子，我们抢在艾尔加隆之前赶到，说不定能对系统有点手脚。他太厉害了，传输完毕。进行艾泽拉斯星体分析。注意，备胎凡人，他们来。我需要靠近一点，我无法攻击那个目标。如果我的分析找出系统产生了腐化，此行星就必须重启，才不会危害到整个宇宙。不要阻止此事。目标，擅闯，付出代价。我终于从他的掌控中解脱了。
有些事情不该公诸于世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四大长者，像你们这种胆敢干涉我好事的凡人，将付出。等等，你。我记得你在群山之中，但你这是什么？索林姆吴王，入侵者来到你的殿堂，除了刺杀你外还有什么意图？必须阻止他们。无礼的小辈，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你竟敢在我的王座之上挑战我，我会亲手碾碎你们。不可能，索林姆王，我将让你的仇敌们在严寒之中死去。住手！我不能攻击他。我认输了。你这个恶魔，你不是我的挚爱，给我滚开。这就是令奥杜亚沦为邪恶之都，使我的王国变成废墟，令我兄长堕落，以及杀死我爱妻的始作俑者。现在替我们复仇的责任落在你的肩上了，勇士们，这是个艰巨的任务，但我会尽可能的协助你。你必须克敌制胜。幸运星，想要吗？再见，再见。祝我们的朋友好运。赋予我你们的力量。我有很多很多商品，来回啦，古
古罗马的朋友。再见，再见。我需要靠近一点。Thank you.
有很多生意做。愿你路途平顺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即将有机会打击怪物的首脑，现在将你的愤怒与仇恨灌注在他的爪牙上。先选定目标。你噩梦中的怪物。我没有目标。在我的真身面前颤抖吧，向死亡之神屈膝跪伏。他太远了，在即将到来的末日之前战斗吧。这次人世中所有氏族都听从黑手的指挥，他们会并坚持到暴风城陷落。万难会在入夜前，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在此之前，黑石氏族会试图攻入东家。坚守直到援军到来，只要还有勇士顽强地坚守着城墙与王座，暴风城就会撑下去。圣人领袖们同意我对战况的评估，在即将到来的末日之前战斗吧，凡人。疯狂会将你们推。我需要靠近你。所有应当付出的皆已付出，我将永远封起巨龙之魂。这害他太远了，真的动了。让必要之事成为必然吧。这把武器独一无二，他必须独一无二。他的后裔很久以前。
前就学到教训，很快你也会学会属于你的教训。看看死我不在距离范围内，了解你们的末日降临了。行为毫无意义，这场冲突的结果早已计算出来了，不论结局为何，万神殿仍将收到观察者的讯息。从我的双眼观看你的世界，一个无边无际的宇宙，连你们之中最具智慧者都无法想象的广阔无垠。我曾经看过尘世沉浸在造物者的烈焰之中，众生连一声悲泣都无法呼出，就此凋零。整个星系在弹指之间历经了毁灭与重生。然而在这段历程之中，我的心却无法感受到丝毫的恻隐之念。我感受不到。成千上万的生命就这么消逝，他们是否拥有与你同样坚韧的生命？他们是否与你同样热爱生命？或许是你们在天性上的缺陷，也因此赋予你们自由的意志，使你们得以与宇宙运行的法则所抗衡。你达成了泰坦的完美造物也无法完成的使命。我已重新设定了回复代码，你们的星球将获得赦免。我再也无法信任我所计算的结果了。我的力量已不足以传输信号了，你必须尽快找到足够的能量，靠近穹苍的地方。我知道适合的地方，你还好吧？别管我会如何，同虚，如果时限内未能将信号传出去，星球重启仍会如期进行。拯救你的世界吧。
差太远了。我们收到了布莱恩的消息，我们会开始准备。刚好赶上，那么让我们把这件事解决。市民们，睁开你们的双眼，好好的看着天空。今天我们所身处的世界躲过了伟大造物主的毁灭。观察者艾尔加隆，泰坦的信使，在泰坦城市奥杜亚的深处被我们最勇敢的同伴所击败。艾尔加隆被派来决定我们世界的命运。他发现这个星球的种族早已脱离了泰坦原有的蓝图，这个星球上并非万事万物都照着泰坦的计划而行。冰冷的逻辑认定我们的世界不值得保留，冰冷的逻辑却没有把自由意志的力量纳入考量，而证明这个世界有其存在的价值是我们每一个人的职责。我们的生命是值得活下去的。